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呢，会不会遇到这种问题呢？比如说这个电阻坏掉了，这个我要去买这个电阻，到底是买什么型号的呢？因为这个电阻它有好多种规格，它的尺寸到底是多大的呢？一般老手的话呢，可能一看这个就知道是多大尺寸的电阻，但是对于新手来说呢，他接触的比较少，这个尺寸呢，他可能需要用这个卡尺去量一下，量它的这个长度和宽度。量完这个长度和宽度之后呢，还需要根据这个对照表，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比如说我们量的这个宽是 0.3， 这个高是 0.23， 长呢是 0.6， 它对应呢就是0201的这个贴片电阻，这是英制的，还有公制的是0603，下边也是一样的。这样是不是非常的麻烦？下面呢就给大家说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如何知道这个电阻的规格和尺寸，就是我们买一个这个 PCB 工程尺。就是买一个这个尺子，这个是非常实用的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这边可以测量这个直插元件的这个腿儿的这个直径，然后呢，这边可以测这些这个贴片元件的封装。我们看一下，比如说它是这个 TSOP48 封装的，然后这边都是测这个封装的，这里可以当这个正常的尺子用，然后这边也是测封装的。然后我们看它的背面。这里比较关键，这里就是我们测这个贴片元件的这个型号。比如说我们这个拆一颗电阻，我们放在这上面对比一下，比如说和这个大小是一样的，那它这个你直接购买这个0603的这个贴片电阻就可以了。这边是1206，这个还是比较方便的，不用用这个卡尺再去测量了。然后这里是测这个线径的，它功能还是比较多的。这边呢应该是测这个集成电路这个角位的这个间距的。它这个尺子呢，就是用这个 PCB 板这个制作的一个，然后价格呢是非常便宜的，5块钱。然后这个呢，平时我们这个在画这个电路图的时候呢，也可以用到这个尺子。这个对于新手来说呢是非常实用的。这种尺子呢，不是这个只有这一种样式，它有好多种样式的，我只买了这一个。其实买一种样式的就可以，这个呢可以在某宝呢这个搜索这个 PCB 工程尺就可以找得到，一般就是5块钱左右吧。好，那本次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